昨天我们做了一期裸聊被诈骗的播客啊。深圳一个年轻人偶然在推特上浏览黄色信息啊，在其后的几个小时之内，他就被对方诈骗了20万。这个年轻人的经历很令人同情啊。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他也挺勇敢的，因为他被诈骗之后，他立刻报了警。同时呢，他主动跟我联系，说愿意分享他整个被诈骗的经历。同时啊，给我发来了很多他跟骗子之间的聊天记录啊、一些证据啊等等啊。我觉得一个人被诈骗啊，尤其是因为裸聊诈骗，这是一个挺令人难以启齿的事情。网上有很多人有类似的经历啊，包括我们这个节目播出之后，很多人给我发来邮件说他的经历跟这个年轻人几乎一模一样。但是愿意把自己被诈骗的这个过程分享出来的真的是少之又少。尤其是这个年轻人在接受我采访的过程中非常坦率，他讲过他自己没谈过恋爱，自己的工作单位也没有什么女性，自己曾经在网上也有过约炮的经历所以才掉进了黄腿的陷阱。但是正是因为他的这种讲述才有可能让更多的人有机会减少被诈骗的这样的一个概率说句心里话我过去对推特上那些黄推到底是做什么呢，我也不太了解。我的那个推特由于流量比较高评论下面经常是成群结队的黄推每天到我这里集合，手动拉黑都拉不过来我呢以为一开始只是以为他们是推广小视频的，但是正是这个年轻人接受我的采访，我才知道这些人根本不是推广小视频的，就是诈骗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年轻人接受采访本身非常有价值。昨天的节目播完之后，我看下面的评论大多数人都是鼓励这个年轻人的，说没关系，你有自己的家人支持你年轻人嘛，吃一堑长一智。但我看到也有一些人在嘲笑这些年轻人说你看这么简单的骗术也能上当受骗，智商有问题我觉得这种嘲笑和评论就特别不好。为什么呢？第一你不要认为你的智商高你就不会上当受骗，因为骗子界有一句话说，你之所以没有上当受骗，是因为适合你的剧本还在路上。实际上有很多骗术就是针对所谓的高智商的那些群体去骗的。我在过去的采访经历过程中间遇到非常多这样的例子所以你不要认为你自己的判断力比较高，你就可以避免上当受骗。因为骗子所有的骗术都是制定了一个特殊的场景，在这个场景中，它的逻辑在特定的时间内看起来就是天衣无缝的。等你恍然大悟的时候，你往往其实就已经悔之晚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在骗子和被骗的人之间，我们更多的应该去谴责骗子，而不应该谴责那些上当受骗的人。为什么人们会上当受骗呢？是因为我们很多人善良，愿意相信其他人，他比较单纯。大家都知道，在国外生活久的人常常会有这个特点就是你太容易相信其他人了。但是这不就是我们这个社会中间应该追求的一种状态吗？我们何必人和人之间互相提防呢？我们何必每个人在面对别人的时候都是首先选择不相信呢？但是这样的一个社会环境就导致了骗子容易对这些人下手。所以我们面对骗子的时候应该去谴责这些骗子怎么去骗其他人，应该去打击骗子，让他无法去伤及无辜的人，而不是选择去谴责那些容易上当受骗的人。所以我想今天就是这个播客再聊一聊关于诈骗的这个话题首先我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曾经被诈骗的一段经历我在上大学的时候曾经被人骗过一次，这也是我人生中间唯一的一次掉进诈骗陷阱里的经历当时是有一年5·1，我从我当时读书的武汉大学回家里去过节日。过节日期间，我就管我父母就要了下一个月的生活费50块钱人民币。当时呢，我就把这人民币揣在兜里头就坐火车回我自己的学校。当时的火车都是硬座列车嘛，旅途也很漫长当时坐在火车上百无聊赖之际就这个车厢里就进来几个人，坐在我们的旁边。然后很快呢，他就跟旁边的一个人发起了口角，双方争执起来之后就做一个游戏。这个进来这个人就拿着一个铅笔，铅笔上拿了一个纸条套在上面，然后显示不同的颜色两个人就争起来了。争的过程中间，旁边就有一些人围观，我当时也跟着看热闹大学生嘛。结果这个时候呢，双方就对那个
翻开来的那个纸条的颜色产生了争执，然后做游戏的人还把它打开来让大家看，你看就这个颜色啊。然后那个人就是不相信，于是呢，这个人旁边就有人说压住，然后我就插了一句嘴，别人就开始激怒，不停的忽悠啊。我当时也是年轻气盛啊，然后呢就把我兜里掏了50块钱，全部压在了这个人身上。压完之后啊，再次打开这个纸条的时候，跟我看到的完全相反，50块钱输掉了。紧接着，骗子一下子就离开了这个车厢。我当时的脑子一片空白，明明当时看的那个颜色是那个颜色，为什么转开之后是另外一个颜色呢？然后旁边的人就跟我提醒，他说：“年轻人呐，你不懂啊，这些人是一伙的，全是骗子啊。”我回到学校之后啊，我就拿起一个铅笔，拿了一个纸条，自己在演示，发现啊，这个东西往这边转的时候是这个颜色，再往这边转的时候就变成了另外一个颜色。你看，就是这么简单的骗术，骗了我1个月的生活费。我当时有一种极强的挫败感，为什么呢？就是觉得自己是一个大学生，智商还挺高的，但是呢，却被这些这么低级的骗子啊，把自己给骗了。怎么办呢？我又没办法跟我自己的父母讲啊，我自己火车上被骗了50块钱，因为当时那50块钱还挺多的，我就给我哥哥写了一封信，我说啊，我被人骗了50块钱，这个月没有生活费了，你得给我寄一点呗。当时啊，通讯也不是特别方便，我只能给他写信。等我哥哥把钱寄来的时候啊，已经是半个月之后了。在这半个月我怎么过的呢？我就每天买一个馒头，馒头中间夹一块豆腐乳，我就靠这个方式啊度过了这个半个月。这半个月过程中间，我每天都在想复盘这件事情，骗子为什么能够骗到我？我就发现他就制定了一个特殊的场景，在这个场景中间的每一个人各有分工，实际上他们冲突的双方全是骗子，旁边还有专门有人起哄的，有人也跟着压钱的。最后置身的那个场景，让我忘掉了应该努力的往后退一步看待这个状况。这是我人生中间唯一的一次上当。后来我做了记者之后啊，经常采访各种各样的骗局，对这些骗局的识别力啊也变得非常强了，以后也再也没有上当过。但我父亲呢，曾经被人骗过8000块钱，当时也是在街上，有人说拿一个矿石出来，什么买呀什么之类的，就被骗了。当时我听完之后啊，也对骗子非常非常生气啊。话说前2年到日本的时候啊，当时日本有一个聊天的软件叫 Line 嘛，我当时做了这个加入这个聊天软件没多久啊，就有一个年轻貌美的女子加了我的 Line 啊，然后呢，她说她当时呢，她是父亲是美国人，母亲是日本人，然后在日本啊，然后就跟我聊天。我当时正是在疫情期间，百无聊赖，就聊呗。没几天呢，他就跟我说，他说他舅舅啊做比特币生意啊，赚了非常多，尤其是那衍生品，他也不太懂啊，说1个月给他赚了15%。我当时一听，我就知道这骗子的路数了啊。然后他就说他舅舅在华尔街给一家私募基金工作，非常成功。我就问，我说你舅舅在华尔街什么私募基金呢？华尔街我很熟啊，所有的私募基金啊我都知道啊。那私募基金叫什么？我去问问，是吧？说不定我还认识你舅舅呢。你告诉我。然后呢，他就开始罔顾左右而言他，最后他就不理我了啊。所以我个人觉得啊，其实一个人在这个跟骗子打交道的过程中间，确实需要很多人生的履历。而对于很多涉世未深的人啊，没有这种履历，上当受骗本身啊，确实也不奇怪啊。这就需要我们做媒体的人呢，不停的把我们知道的这些真相传播出来啊。大家准备好了没有 ？QQ 已经准备好，脚本已经准备好，辅助调试完毕。很好，5秒后准备开始撒网。5、4、3、2、1。接下来咱们说回到那个年轻人遭遇的裸聊诈骗啊。说句心里话啊，这个诈骗，如果你要是跳离对方的思维啊，看他这个诈骗啊，其实骗术也蛮简单的。但是如果你在这个场景中间，确实还挺容易掉进陷阱的。我们今天就把对方整个这个诈骗的路数啊，再总结一下啊。首先啊，在推特上有很多黄推，大家都知道，就包括立党下面啊，
不是天天都是有那么多黄推吗？他说他那个黄推没问题，其实都是骗人的，因为这些黄推都是这些诈骗团伙的导流窗口。据说导流过去一个啊都是给钱的，10几块钱一个人啊。然后一旦要是你跟这些黄推聊天，他就会让你加一个 Telegram。加入 Telegram 之后，他就会想办法让你下载一个 APP。这个 APP 是做什么的呢？就是劫持你的通讯录的。你通讯录里的所有的信息，也包括短信信息、微信信息，全部会上传到他们对方的服务器里面啊。这个劫持完之后，对方就会要求跟你裸聊。大家也不要认为裸聊的时候真是有个小姑娘跟你在这个屏幕对面啊跟你裸聊，他们不会雇这样的一个小姑娘给你干这件事情的，这成本太高了。他们所有跟你裸聊的人呢，基本就是在网上下载一个黄色的录像，然后呢用一个虚拟的摄像头跟你进行裸聊。所以你以为对方实际上在跟你裸聊，其实就是你在看一个黄色录像而已啊。这个过程中间其实就是要录下你这个露脸的视频，一旦录下来之后，就用这个过程来敲诈你。整个这个过程中间最核心的就是这2点，一个是要让你下载这个 APP， 另外一个方式呢，就是要让你裸聊过程中间拍到你露脸的视频。那网上我看到 B 站上有一个 UP 主啊，这个人挺神的，他是一个黑客啊，他知道整个裸聊诈骗的这么一个全过程，所以呢，他就有意的跟这些裸聊诈骗团伙去聊天，把整个裸聊诈骗的这个过程啊给呈现给了大家啊，我觉得特别有趣啊。他应该是开始准备威胁我了，因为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了。他现在已经把通讯录给发过来了，接下来的话就是给他打电话，他敲诈我的语音，大家可以听一下。看了视频没有？我看了，哥，你这是干什么呀，哥？事情的严重性你自己知道，我们只是求点小财，3000，能少一点吗？我现在没那么多钱啊。现在有多少？工资还没发，工资10号发。10分钟之内处理完也给你删除掉。我们下面还有客户，不是只有你一个，你只需要说你这个视频要不要给你传出去。现在大数据时代，不说你通讯录，你同城网、各大社交、今日头条都给你上一个，要不要？这些人跟他诈骗之后啊，一般的诈骗团伙都会要求在10分钟之内解决问题，但是他呢比较有经验啊，他就会说，我当时就是没有钱，我只能明天给你啊，就是让拖住这个骗子啊。然后呢，他还跟骗子在聊啊，问骗子在什么地方啊，你们的收入怎么样啊，什么之类的啊。骗子呢一开始认为他只是一个普通的客户，还威胁他说跟他老婆打电话啊。你好，听着，你老婆电话176。你能让你打行吗？你打。听着。你不打，你是个龟孙。听着。接着打。到第2天的时候啊，这骗子继续给他打电话，主要是跟骗子讲，他说你这骗子啊，你们这个说话不是态度特别好，你要是给我道歉了之后呢，我就给你钱。你想想，骗子一开始肯定是不接受啊。我真的，你偷偷的给我说句对不起，然后小声一点也行，然后我把1万块钱转给你，不转我是这个，行吗？不转我是。平常要跟你道歉，你先转了，你再给我谈条件嘛。你给我直接就是不给的，滚蛋！你为什么要骂我呢？先转了，好吧，你让他组长看一下。但是后来呢，骗子也是想要他这个钱，最后呢就用短信跟他说啊，对不起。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啊，骗子一般都是拿捏被骗子的人这种心理，但是这个哥们儿呢，在整个这个过程中呢，把骗子的心理啊拿捏得透透的啊。这也说明啊，实际上你只要洞悉了骗子的骗术啊，实际上骗子不但骗不了你，你还可以耍戏骗子啊。你养狗还是耍什么？你能支持狗狗币支付吗？什么支付啊？狗狗币。谁给你他妈用狗币啊？我这钱没套出来呢，在狗狗币里面。什么狗币不知道？比特币你不知道吗？可以。行，你发个地址过来吧。我马上给你一个地址。行吧。你先等一下，我现在马上帮你申请一个账户。行吧，申请吧。现在给你一个地址，马上给我转过来。我那个手机我也没在这里，我操。
在公司呢。你上玩我是吧？那这说明什么？这就说明啊，就整个在这个裸聊诈骗的过程中间，只要你不给对方打钱，实际上对方拿你是没什么办法的。这次我又一不小心，不知怎么着控制了骗子的电脑，哦不对，是骗子的7、8台电脑。今天这集视频让大家体验一下上帝视角。他说这个骗子啊，平时啊，在网上上班的时候也摸鱼，有的人呢是在网上看电子书，有的人呢是打游戏，但是一边打游戏啊一边搞诈骗啊。同时他把这个骗子电脑中间的后台打开之后啊，发现了他们有一套的这个教材，就比如说遇到什么情况下应该怎么讲，通通都是有一个培训教材的。比如说你要想去报警，他就说那你去报警吧，你想吗？你报警，警察抓到我了，那我认栽；抓不到我就把你的信息天天发到网上，你想清楚啊。比如说你不配合了怎么办啊？配合了怎么办？一整套的培训教材。我觉得所有这些骗子啊，肯定这个教材都有搞心理的人帮他们制定的，因为他都知道人在不同的情况下，他的那种心理反应是什么样的。紧接着呢，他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把他们这个骗子啊，要骗人的时候分成了一共8步去拿你的钱。因为骗子他一开始要让你出钱的时候，他不会让你出太多钱，真让你出太多钱的时候啊，你可能就不干了嘛。同时他要分辨这样的一个诈骗的对象，24岁以下的一般来说他们就不骗了，36岁以上的他们也就不骗了。24岁以下的人啊，基本没什么钱嘛，是吧？36岁以上的就是老江湖了，不太容易上当受骗啊。24岁到36岁之间，看起来比较老实，尤其是戴着眼镜的，尤其是出差的人，就特别容易掉入到他们这个陷阱里，也是他们重点诈骗的对象。一旦你愿意跟他配合的时候，他这个人发现他们后台的这个就是这个培训教材里啊，分为8步。第一步就管你要几千块钱，不多，6000块钱、3000块钱、2000块钱都可以啊。就是实际上这第一步啊，就是让你买一个信任。当你第一步你付了钱之后，你不要认为能解决问题啊，马上就有第2步，就后台的人就来了，说你要买这个整个的后台里头删除的这个记录，不光是你刚才那个钱，是吧？那这个钱你要是付了之后，第3步就有一个老板的钱出来了，老板就说我这个整个这个工厂，我们这集团里头员工很多呀，有100来号人呢，这软件是我研发的，那你得给我钱，你要不给我钱，我这个删不了。然后呢，如果你这老板的钱你要给了之后啊，他就说你还要删其他平台上的聊天记录，不仅仅是我们后台的这个聊天记录你也得删，不删的话对你来说也有危险。你删完这个之后呢，他又搞要电话要注销，你电话注销完了之后呢，他又说要让你交保证金，你不报警的保证金，你到明天早晨之前，如果你是不报警，我把钱退给你。如果你把这个钱交了之后呢，又找一个小妹出来说，小妹其实现在也是受害者，你都这么多钱都花了啊，否则的话小妹有可能找到你们家去。就是一层一层的诈骗啊，在他们的教材中间一共分为8步，8个诈骗步骤，一直要把你中间所有的钱通通都榨干吃净。那个年轻人不就是吗？他其实一共自己账上只有4万多块钱，但是呢，实际上最后他被骗了20多万。这20多万块钱中间，大部分啊都是他在网络的贷款平台贷款带来的。所以骗子这个团伙非常可恨的，他是敲骨吸髓呀，他不会把你最后一笔钱彻底骗光，让你最后借无可借的情况下，他们都不会撒手。所以这些骗子，我个人觉得他们都应该千刀万剐。所以啊，在整个的过程中间，各位如果遇到这种情况，一定要坚持一步，就是不给钱。这一点啊，罗翔老师啊说的非常非常的好啊。有很多同学学习寂寞啊，晚上就裸聊，裸聊了啊，就被抠脚大叔把你裸聊的视频给发了啊，然后第2天给你发来，你给不给钱呢？你不给钱，他就发到你后大同学群啊。如果他向你真的勒索，给不给呢？千万别给钱。哎，他每天敲诈那么多，你不给他钱，他也就不会惦记你了，理解我的意思没有啊？如果实在给你发到同学群也无所谓嘛，我不要脸，多大点事呀？怎么会社会性死亡呢？你凭什么证明那是我？明显是 P 的嘛，对吧？罗翔不愧是学法律的啊，这方面经验比较丰富啊。我们也不知道罗翔老师是不是也曾经遭遇过这种裸聊诈骗啊。
他的这段讲话过程中间最重要的有2点。第一点啊，即便是骗子把这样的信息发给你的通讯录好友啊，后果也没有那么严重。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现在换脸很容易嘛，用 AI 的方式，你就不承认就好了，你就说不是我呀。所以这个后果远远没有骗子说的那么严重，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啊，就是骗子不会轻易的把这些信息发给这些人。为什么呢？因为有人计算过啊，骗子如果在境外啊发带图片带视频的这个彩信呢，发到你的通讯录好友，平均每一条啊成本大概是6块钱人民币。这6块钱呢也不低呀。假如说你的通讯录里的好友有500人，他要是给500个人群发，那大概需要花3000块钱人民币。那你想想，骗子啊，他其实诈骗你钱的时候啊，那实际上是穷凶极恶啊，恨不得敲骨吸髓呀。但是你要让他花钱的时候，那是抠门的很。所以骗子最好的策略就是做无本的生意，他不花钱还能赚到钱。你让他花钱给你的通讯录的好友就发信息，他们一般来说也不会干的。所以你看到前面那个黑客 UP 主了，说你发呀，你发呀，这骗子都不给他发了。最后呢，骗子还把他拉黑了，他主动给那骗子打电话，那骗子都不接电话了。为什么？因为骗子不会花时间、花精力、花金钱跟一个他们没有效果的人去打交道。所以所有的这些网站人的共同经验的总结就是，你遇到这种情况之后，你就把他们拉黑、删除通讯录，他们自然的就会去关注下一个诈骗的对象了。当然，也有人跟他们打交道的过程中间发现，个别的他们也会发啊。什么情况呢？就是你激怒了他，你激怒了他之后，他就为了收拾你，他才会去给你发这些信息。一般情况下，他不会理你的。说完了这个骗术，我也想讲一下啊。我觉得我们国内的这些贷款平台啊，在整个骗子这个诈骗过程中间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为什么这么讲呢？就是你想，这个年轻人啊，之所以最后被骗了20万，是因为他在美团呐、携程啊、这个各个平台啊、支付宝啊，一共贷了差不多10几万嘛，所以最后导致他损失超过了20万。但是这些平台贷款也太容易了。正是因为这么容易就可以随便贷到钱，所以使得骗子啊不但能够榨干你的每一分钱，还榨干了你能够贷到的每一分钱。那我就在想啊，那国内的这些贷款平台啊，他们实际上应该有这样的一个机制啊，就是你贷款的过程中间有24小时的冷静期，或者说有24小时的反悔期。就是我今天贷5万块钱，但是明天的时候我可以反悔。然后反悔的时候，我可以无条件的撤销。其实只要有这样一个机制啊，就可以保证这个骗子的团伙啊，很难再继续骗到更多人的更多的钱。但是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国内所有这些网贷啊，通通都没有这样的一个后悔和冷静期的制度。实际上，只要设置一个这样的冷静期啊，其实骗子就很难利用到网贷的平台，让更多的人不至于损失更多的钱。但是你看，这样的一个制度就没有，所以现在国内啊，只是警方在打击这样的人，但是打击起来也不是特别容易啊。我们客观来讲啊，因为这些人基本都是在缅甸呐、在菲律宾呐，你国内的这些公安要想去抓他们，并不那么容易啊。当然，说到这一点，我们过去做到海外警察站的时候，我们客观的讲啊，中国的警察也到这些地方去抓过这些骗子。实际上，这些海外警察站有一个很大一部分的工作就是到海外去抓这些电信诈骗的人。当时我也曾经讲过啊，我其实对这些警察到境外去抓这些电信诈骗的人呢，我实际上还是支持的，因为这些人太可恨，而当地的警察又不管嘛。所以啊，虽然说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海外执法啊，从某种角度来讲可能存在着某种争议，但是在我看来，跟当地警察之间如果有联合执法去抓这些人没问题。包括国内啊，大家都知道这些电信诈骗的一个老巢都是在福建，福建有一个县叫安溪啊，这安溪就是这些诈骗的团伙的老巢。当地现在也出台一些措施，说发现谁家的人在海外做诈骗啊，就会取消这些家人的低保啊什么这样的措施。很多人在网上都说这个方式有点违反人权啊，但是在我看来，其实啊这种方式至少在中国来说也算是有效啊，更何况取消低保也有一定的道理嘛。因为你都在国外搞诈骗了，
然后你家里的人还享受低保，那本来也不合理吧。所以呢，在我看来，这些方式虽然存在着一些争议，但是对付这些诈骗的方法啊，确实啊还是非常必要的。否则你就看到无数的人，其实在网上不断的被诈骗啊。所以我们在面对就是这样的一个裸聊诈骗的陷阱的时候，我们就需要注意这几点了。第一，当然我们尽可能的啊，不要在这个中文的社交平台上去点这个黄推。如果大家真的要想看小电影啊，你就到境外的那些色情网站上看，有的是那些色情网站啊，这影片也非常丰富啊。作为一个成年人，我觉得去看看这些小电影本身啊，也不可耻啊。如果你真想看更丰富的那些地方，你花点钱看到的各种各样的小电影也是琳琅满目。最重要的一点，它没有被诈骗的风险。网上也有人讲过啊，就比较中文的这个黄色推主和这个英文的黄色的这个推主啊的区别。就英文的这个黄色网站基本上是靠通过优质的服务来满足大家的生理需要，而中文的这些黄推基本都是靠诈骗来榨取每一个人的最后1分钱。所以你就记住了，你要想有需要就去看英文的那些黄色网站就行了。第二点，一旦进入到这个陷阱之后啊，最好的方式就是不要下载这个 APP， 因为你一旦下载 APP 之后啊，你的通讯录就被劫持了。第三个方面，如果你已经下载了 APP， 又跟对方裸聊了，千万记住，就不要给对方转1分钱，因为你只要转过去1次钱，他们就会不停的去敲诈你。你不要认为你给了他一笔钱之后啊，他们就会收手，他们最后是榨干你所有的钱。但是如果你真的不给他们钱，他们认为你没有钱或者榨不到钱，他们自然就会转到下一个诈骗的对象上去了。所以在这个过程中间，切记不要给他们转哪怕是1分钱，你只要不转，他们就没有什么办法。所以啊，我就希望啊，通过这样一段视频啊，提醒大家，在网上跟这些人打交道的过程中间啊，切记擦亮眼睛啊，不要在中文的推特啊，包括其他的这些平台上啊，去获取这方面的信息。所以我也希望呢，大家都能够啊，对黄推啊发起这样声势浩大的打击运动，让我们整个中文的信息啊，相对来说更健康啊，也质量更高一些。这就是我做这期节目的一个目的吧。好，谢谢大家。看了视频没有？我看了啊，事情的严重性你自己知道，我们只是求点小财，3000。如果他向你真的勒索，给不给呢？千万别给钱。他每天敲诈那么多，你不给他钱，他也就不会惦记你。你是我经理，你去美团里面。你让我干什么呀？主要是你在美团那个生活费里面把这一点钱接过来还，我就帮你打上了。老子马上给你发出去。